饭店了哦。来，主席，来，请部长姐来，谢谢。部长有请。经济委员会一向很和谐嘛，没问题啦。苏伟你好，部长，你今天应该很高兴哈、哦，我们的主席哈、哦，我们的招委都变成中油的十六处的处长了啦。所以我看见你刚才在台下都一直在偷笑，啊，中油董事长是笑在心里口难开，啊，我们一直觉得很纳闷呐、啊，我们都来对事情来讲啦、啊。刚才潘委员的提议，在我们2011年，也就是今年的3月10号的时候，我们也已经有再一次提议，提议说暂采行缓涨、照顾弱势族群、补贴大众运输及多元吸收等措施。今天为什么又再一次提出来谈，要你们动涨？那你们都没办法，都一直在涨啊，都一直在起啊，你们怎么办？我跟委员报告一下，我在报告里面也讲得很清楚，就是说目前的状态是缓涨二分之一，这委员知道就不多说了。那么马上在某个阶段里面启动缓涨三分之一，而且呢弱势族群的几个措施都已经规划了。看到你的这个报告啦齁，我是来讲的啦，就刚才咱的教委讲一句话做对的啦，真的好像是在作文比赛啦，改成行阮看无尔啦，但是里面所讲的没有一个具体的内容，也没有具体的实施办法。来，您讲的啦齁，来，我来翻开给你们看。如果你们说重看见今年全球原油供应尚属稳定啊，你们去评估起来说今年的原油都不差不多是只是超过100元以上拢底下的稳定状态，既然稳定，那你们就有办法预测到整个的走势，到底你的具体办法要讲我被谁了解啊。我为什么不过两点哦，第一点，那个稳定是供应稳定，那价格是处于高价状态，这是第一个报，这个第一个报告。第二个，我们的整个的对弱势的配套有分农业、分内政、分交通，有三个部门呢、啊，在分别处理。来，你讲的吼、哦，来，中油公司自1999年12月6日起采行减半缓涨措施，另于适当时机，各目的事业主管部会将会针对弱势族群来启动补助措施。是的。啊，您给我一句话哦，来。我被告老公，什么叫适当时机啦？我跟委员报告一下，就是说，基本上他考量两个因素，一考量国际的油价因素，第一个；第二考量汇率的因素。那还不是在那边都是讲一个空话而已。林哥公安大公，当浮动油价机制所采指标原油价格达非常价格时，导入货物税减征。来，什么叫非常价格？多关？目前多关叫做非常价格。目前假设只看油价。油价指原油价格，原油价格哈，不是看国内油价，看原油价格的话呢，大概是在120到130之间会选这个平衡点，大概是这样来的。所以要达到120到130才选择启动三分之一。所以现在如果起起到119的时候，你也是继续起呢？没有，那个大概就会考虑汇率的因素一起考虑进去。啊，所以你没有具体嘛，你讲达到120到130的时候，那么现在是多少？现在多少？117嘛，所以意思哪个两块起的，恁得差不多啊，得对吧啦？所以目前都已经在规划好了，已经行建会开规划好了，来，规划好了，可不可以送给我们委员会？没有，我想有关这个。怎么又没有？没有，我跟委员报告一下。规划好了，这是重点呐、啊，麦干啊，底下教我们，好像在这边看图说故事，还是教我们在看你们作文写的好不好？我们要的是具体的实施办法啦。所以我报告分看无啦。所以报告分四部分嘛。第一部分是货物税及部分商机，财政部要配合，这个都已经了解了。第二部分是沪港巴士要用价差来处理，那个都是另外他们另外处理嘛。我要讲的是经济部我们本身的具体作为嘛。我们现在好，前天嘛，我有收到你的简讯嘛，要调视角嘛，对不对？你刚才收到简讯调视角的时候，边阿就在讲啊，搁背谁搁讲啊？啊，又搁起价啊？啊，今嘛要安怎？还是要百姓勒紧裤带嘛？还是要热情库在来共同承担经贸撸来撸通货膨胀的问题嘛？目前中油汽柴油已经在亏损状态，亏损已经有一段时间了。你不要讲汽柴油亏损状态，你要讲整体的中油营运嘛？
所以整个中油营运一到二月，顺到一到三月，现在也没多少。一到二月，您赚偌济？多少？是不是董经理？二十二亿啊！你懂的是你底下盈亏嘛？三月多少？三亏五亿，三月亏五亿，算出来了。三月份了钱。一到二月赚二十二亿。你讲的啊，你直接讲的啊，摸唔到，摸唔到，摸唔到，对不？是的，是的。今摆你来讲，就是讲贵的，拢你今摆了解。假设再往上走的话，很快这一年就吃光了。无啦，我要讲的是整个中油一到三月，今摆赚偌济啦？十七亿。对啊，还是够赚钱啊？法定盈余呢？法定盈余一百，那是一年哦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实际跟那十亿是三个月哦，所以除下来一个月才多少钱？你赚偌济？有没有超过法定盈余？哦，还低啊！古尼个比法定盈余还低。你讲古尼要把那些过去的累积亏损要冲掉啊？不是、啊，你们的累积亏损，你底下你改的官网，一剩一减的累积亏损嘛？对吧？对啊。以前的累积亏损，你改的来对，你们的官网里面来，整个来讲，你们说从到整个算起来到九十九年，您家存了偌济钱？累积亏损多少？三十九亿。对啊，整个才剩下三十九亿而已啊。那是累积亏损，跟委员报告一下。啊，对，整个冲掉了，存欠三十九亿呢，对不对？然后整体来讲，我们要苦民所苦，一减千贵也得当料啊。啊，你起码民生大家起给起家呢。辛苦，委员跟你报告。我跟你讲，什么了辛苦？你刚才背水路辛苦，那国营事业的目的是什么？不是赚钱呢？是把中油好几十年累积盈余整个吃掉了。累积盈余是掉了，现在没有累积盈余，现在累积亏损了。到底现在心里面还有没有人民啊？国营事业的立场是不是两边要兼顾啊？你不能用国营事业的亏损，不啦，你别当安尼讲啊！今摆咱们讲的就是讲，确实进人民币税已经未堪了。我们要讲的是台湾的整体经济发展啦、啊。今摆贵的币税啦，我今摆问你啦，咱拢讲实际话就好啦。你去到百姓，你去到民间，你有没有感受到我们整个经济好转？没有人愿意涨油价的。对啊，没有人愿意，但是政府现在要拿出具体的配套措施啊。所以才用缓涨啊，二分之一、三分之一，大家负担一点啊。不，你大家负担这么百姓的未堪的啊，百姓整个承受不了，整个物价通膨一直起来啊。啊大家拢怎样？沙拉油马去啊，卫生做马去啊，连城马去啊。再继续亏损下去的话呢，这个钱谁来补嘛？过去有累积盈余，还可以清一部分。这样累积盈余那像你安尼讲啦吼，我跟你讲啦，那像要安尼经营方式啦，大家就做好化经济部啦。经济部的立场，就是爱规个讲下当要安怎让咱的经济发展，让咱的规个社会当安定嘛，让百姓感受到讲像讲的，真的要感到有感的经济复苏嘛。起码被谁不啊？不能说口袋空空拿来亏损，然后将来要求别的单位给我钱来补，我就按你走啊。那像安尼讲哦，我感觉被谁艰苦悲哀啦。因为像恁讲的，经过继续去爱个百姓负担，我起码要讲的讲，政府的目的什么？就是要照顾人民嘛。啊，那像你讲的，拢要叫百姓倒塌啦。就是照顾人民，我们要叫百姓倒塌，一进的波及他们塌吧。为什么贫富悬殊会越来越大？为什么我们百姓，你哪真正你爱去比民间你了解看卖啦？到底真的你们现在所谓的经济部的作为，有没有让百姓感受到我们的经济有好转？有没有让感受到我们的经济部有在照顾人民呢、啊？咱整个社会一旦通货膨胀，通货膨胀换做台湾话啦。我报告一下，我对吧？只要这个时候我继续让中油大幅亏损，是一种不负责任的做法。因为将来这个钱谁来填？怎么会叫做不负责任的做法？啊，你哪兄弟来讲，我们要求动涨都是错的咯。我个人觉得只要只能做缓涨啦。如果你是这样，是认为你是不负责任的做法。不负责任的做法，哪里问我们要求提出动涨，按那不得问唔掉啦。说我们做只能还涨，那你所讲的就我们错了啊。还涨，我是问还涨比较合理啊。啊，所以你的意思是我们要求动涨，政府出面动涨，退背水先挖沟子嘞，按那我们错。你的前提必须要中油的累积有盈余，才做处理，还有空间。所以基本上被这种是累积亏损。国营事业你丢底堆嘛？不，它不是以单纯盈利事业做目的嘛？中油事业是政府的一部分啊。政府为什么要及时伸出援手？亏损，哎呦，那人家在跟你修正，在变成讲，人家讲啊，什么别当安尼做，啊安尼我讲讲要求动涨，啊那安尼以前动涨的拢唔对啦。最主要累积盈余，然后他讲的，来来来来，我们就把它实质化了哈。来，那照你这么讲，动涨是错的咯。没有，我刚刚讲，不是动涨有没有错啦？假设是累积盈余，
你才有办法处理嘛。这样累积亏损，你无钱他去做这样摊亏嘛。所以我们才回归到本质，国营事业的立场是什么？当然维持物价稳定。是呀、啊，啊，现在物价一直涨，油价涨，为什么我们要要求动涨？因为油价涨会带动整个民生物资，大概一档 key 嘛。来，不能让中国跌下去啊！来了，通货膨胀了哈，哇，这台湾为熊肝丹的几股为就上了。但是跟我们报告一下，不是我起码没得力，没搞不个黑了。这个我是最低的。起码整个市场充满着通膨的问题了，通货膨胀四级，我做台湾的安那解说，你敢知影？我唔知。你要讲话吗？你知无啦？我唔知，你委员。通货膨胀，我做台湾的，你无多讲，安尼无怪你听袂到百姓心啦。通货膨胀这四级，我做台湾的叫做钱无开啦，钱无开，你听有啦吼？钱无开就是讲。以前五块的物件买得到，即马爱八块、十块才买得到，叫做钱无开暴去啦。所以在台湾话叫做通膨的意思，就是叫做钱无开钱暴去啦。即马百姓收入无增加，所以因即马生活愈艰苦。以前五块买得到，即马爱八块、十块，所以伊钱暴去无够收入。所以你政府阁无在着，让百姓的收入增加。如果你今天政府有办法让百姓的收入增加，安尼就没有这个通膨的问题嘛？无嘛？无好，无法度百姓的收入增加，那么因的收入减少，钱阁无开，就是钱暴去，所以才会产生这个问题，所以政府才要做这个动作，所以我们才要求说中油提出动作、啊、要做这个动作，要有资本的口袋里面啊，你口袋啊，所以政府要出面嘛，遵照排嘛爱排负责，讲开半只，较侪钱在咧借啊，较侪钱在咧用啊。殊不知，难道你们不知道整个物价上涨以后要让它跌下来会五颗连吗？就是我们目前要把 CPI 控制在某个范围之内，所以嘛，目前的情况是亚洲最低的嘛。现在的经济部完全没有办法去所谓的苦民所苦嘛，只是嘴巴讲一讲而已嘛。啊，恁人民支持这个政府被冲啊，人民支持这个政府将被冲啊，没有办法感受到好的就业环境，也没有办法去感受到整个政府照顾人民的心，无嘛。干那也让安尼讲了嘛？人民的实际感受，您感受袂到嘛？还占二分之一、三分之一，也有大众运输等等的补贴措施，现在都在准备之中嘛？各在准备之中，也还从头啦。主管古尼徐忠雄委员，搁伫在咧做交易的时阵，咱得做决议啦。国民党委员嘛，大家签名要求动涨啦。您即马讲阮动涨唔对位啦？我他讲过，加进泥瓜啦。必须要有这个能力才能做这个事情，啊、没有这个能力怎么做呢？心在哪里啦？心在哪里人民就在哪里啦。我要讲的国营事业不是单纯盈利为事业啦。如果照这种积极态度啦，我讲诶，人民还要继续再过苦日子啦。我坦度啊讲诶，钱报去，钱无开，人民的生活愈艰苦啦。所以政府的用立场甲用意就是伫遮啦。啊，伫遮甲恁讲甲大细声，恁若感受袂到，啊，阮讲诶拢假啦。我只要求一点，就是说把心放在跟人民一起啦。政府的任何措施都是跟人民在一起的，谋求人民的幸福，谋求社会的安定而已啦。告诉了，人家这边搞啦，都是以人民为主。底下公家看啊，以人民为主的，被谁根本就没掉啊？量力而为啊，部长啊，量力而为啊，部长啊，啊，若要干那安尼讲哦，我有哪做够做经济部长啦？真的啦，那像恁这种态度，我哪做够做啦？哦，我们只是希望说哈、哦，真的好好的到。台湾的每一个角落去听看看人民现在对我们经济的看法，对他们生活的所需，到底政府应该站在什么角度啦，这才是最重要啦。啊，若听这听袂落，我跟你讲啦，无彩啦，无彩讲人民在支持您啦，真的啦，谢谢。谢谢。